我已等你多时了，你果真到了莲花山，诚心可见，不简单呐，不简单。可金莲长在那里，我怎么得到它呢？ 这金莲天地间只有三朵，一朵在西天佛祖那里，一朵开在天宫，这一朵呢，是从天界瑶池落入人间的，现在它是你的了。爷爷，金莲呢？金莲在哪儿啊？ 它已融于你的体内，连起入身，任何妖魔鬼怪都难以近身。但防妖防不了人呐。不不，我要用金莲去救爹，去救哥哥。<笑>不要着急嘛，这两颗花蕊。 是留给你爹和哥哥的，给他们服下，不仅可以救命，而且还可以治好他们身上的残疾呀。这是一本佛书，今后。 要供奉佛祖，一心向佛，以求佛祖保佑大香山风调雨顺。这呢是本医书，教育你爹，让他治病救人，以及善德。谢谢老爷爷，谢谢老爷爷。啊，你为了救人一命不辞辛苦。 谢谢你，妙善，谢谢你，妙善，谢谢你，妙善。我们幽灵在黑峡谷已经500年了，今天因为你的到来才得以超度。你们该谢谢佛祖，谢谢老爷爷才对呢。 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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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爹。
尹哥。爹。皇上驾到。陛下，陛下为何刚刚回宫？退朝后又与几位大臣商议为二公主招驸马的事儿，耽误了时辰。你今天身体感觉怎么样？臣妾今日还好。啊，不知几位大臣意向如何？王后坐下，待我与你慢慢说。嗯。众说纷纭，都知道寡人不太中意大驸马武大雄，认准二驸马必将立为王储，事关重大，各执己见，一个个都想把自己有关的推荐给寡人，尤其齐望等臣力荐霍丞相之子做二驸马。哦，臣妾听说丞相之子霍天宝品行不端，陛下你可要慎重啊。寡人曾见过霍天宝一面，此人举止粗俗，面相不佳，寡人对武大雄尚且不满意，又怎么能中意霍天宝呢？哎，都怨臣妾不能为妙庄王室生得一子，不然又何必让陛下如此烦心呢？哎，这怎么能怪王后呢？公主是我们的女儿，就是没有继王位的事，我也得给她找个才貌双全的人。况且两位公主又那么自私任性，再不配个好郎君，就越发没个样子了。陛下，你可有选中的人吗？人心难测，人品难断。要论才学，当属当今状元孔蒙。年龄相当，尚未婚配。你觉得如何？他的文章臣妾倒是看过，文才出众，况且他又是当今的状元，再合适不过了。嗯，这样吧，明日将他招进宫来，我看看，也好尽快选个吉日把亲事办了。这也正合寡人的意思，要不然二公主已到成婚的年龄，驸马之事一而不决总不是个办法。有些人整天打驸马的主意，也让寡人心烦。我想叫国舅卞亮替寡人办此事。好，快传国舅见陛下。是娘娘。下去吧。是。再过十八天就是三公主十七岁的生日了。孩子早已不知去向，你又何必如此牵挂？十八个月怀胎，朝夕相伴，生下来的骨肉怎能不想念呢？算了，当初我们给了他一条活路，总算对得起他。他现在是人是妖，是死是活，就听天由命了。可无论是死是活，我们总该弄个明白吧？是不是
让罗宾再去寻找寻找呢？寡人已多次派罗宾进大香山去寻找，都说尹妈抱一个孩子到村之后，不待几个月就不知去向。这偌大的天地，到哪儿去找啊？此事又不便声张，若叫太后知道了，你我都吃罪不起，还会派人四处追杀。唉，不如不找，听天由命吧。好了，一旦二驸马选定，在三公主生日那天，寡人以定驸马为由宴请百官，然后在轩辕庙前办七天庙会，王后总该称心了吧？但愿佛祖保佑我的善儿能够活着，也好知道他的父王母后对他的这片心呢。哦，来来来，娘，来，郎中您给看看。办我的药方煎服，不消七日啊，六岁，保你痊愈。谢谢谢谢谢谢了，娘，您呐，服了尹郎中的药，就放心吧。放心，尹郎中的药啊，真是神。是大香山远近百里谁不知道？是啊，要不然我这把老骨头何必翻山越岭的让你们把我给抬来呢？哎，老人家，往后再有什么不舒服的就打发孩子来找我。哎，我亲自去。您老这么大年纪，这翻山越岭的也不容易啊。啊，谢谢啊，您要什么就说。我这两个儿子啊，整日间在深山里寻猎物，你要需要什么草药，指点给他们，他们会帮。对，那可不行，你们也是靠打猎为生嘛。啊，哎，大香山就您这么一个郎中，东奔西走的，还要翻山越岭去挖草药，太辛苦了。是，哎，我们俩年轻力壮，啊，出点汗，就算什么呢？啊，不算什么。哎呀，这孩子真懂事。我的女儿儿子都长大了，我的老婆也能当帮手了，不用担心，不用担心。尹郎中，谢谢你了。那我们就走吧。那我们就走了啊。好，再见再见。哎，走。好，慢走啊。哎，哎，走了，尹郎中。哎，走好啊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尹郎中，没问题，等一会儿我给他抓副药。哦，啊，谢谢。哎，哎呀，尹郎中，哦，你看我这腰不知怎么就直不起来了。哦，好。哎呀，来，哎呀，就是这儿。啊，对，啊，没问题。来，哎呀，摸不得，一动就疼死了。不要紧不要紧。好，你走两步试试。哎，真神了，一点也不疼了。哎呀，真是名不虚传呐。哎呀，尹郎中，谢谢了。小伙子，这两副药你拿去，啊，隔一天贴一次。哎，好，没问题。哎，谢。尹郎中啊，那是活神仙，这是药到病除，包治百病啊。啊，尹郎中啊，哪里来的什么活神仙呢？是神仙传下的秘方，佛祖保佑啊。哎呀，尹郎中啊，我们一家老小几次找您看病吃药啊，几次您都没要钱呐。今天啊，我卖山货啊，赚了几个小钱。哎呦，您一定要收下。我哪能收您的钱呢？哎呀，这不能收啊。我哎。啊，来，娘，娘，啊，累坏了吧？还好，不叫你去，偏不听娘的话。娘，
尹哥采药，我背着背筐，爹这么大岁数了再去爬山，您看爹多累啊。嗯，你呀、啊、你再说破了天我也不许你去。老老实实的守着你啊。尹哥，你这孩子也不懂事儿，一点也不知道心疼妹妹。你看看吧，妹妹他偏要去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尹哥啊，哎，程大伯，尹哥，你说这钱他就是不收啊。哎，程大伯，我爹说不收就不收。你看你们全家就靠您一个人养活，这钱您还是留着自己家里用吧。我不能啊。哎，对，这怎么能好意思。哎，这是我和妙善用药材在镇上换的米、啊、您先拿去用吧。啊，拿去吧。我这不能不能不能。你一定要收下孩子的一点心意嘛。啊，哎呀，我这怎么报。哎，这我不能，你这，您走好。哎，爹，您猜我今天采到了什么？这山里什么草药我没采过呀？你们俩采到什么珍奇异宝了？哎呀，爹，我就让您猜，就让您猜嘛。快拿出来给爹看看。不，猜不出来。我就不给你看。妙善呐、啊、你就别逗你爹了，你爹今天看了那么多的病人也怪累的。那爹把眼睛闭上。嗯，好好好好。嗯哟，哎呀，啊，这么大的灵芝，这灵芝少说也有千年了。快告诉我，你们是怎么采到的？这个还是小妹看到的呢。这灵芝啊，一般只有在山崖绝壁的石缝里才能找到。妙善是怎么看到的？我和哥正在山间采药，突然看到对面小青山山崖上有一圈美丽的灵光，我就觉得一定是个宝贝。是这样，我没看见，还以为是小妹眼花了呢。后来我顺着小妹指的方向系上绳子，从上面掉下去，果然挖到了这只灵芝。啊，这一定是佛祖慈悲在指点，不然我一松柏在那小青山上采了一辈子的药，怎么从没见过什么灵芝啊？那地方我去过无数遍，怎么也没发现曾有如此大的灵芝。是、啊、佛祖慈悲，佛祖慈悲呀、啊！快，快上，快上香！哎，来了。佛祖在上，保佑大香山万物生灵，今又指点小女采得千年灵芝，以致山民百姓之饥患。尹松柏一定遵照佛祖的教化，多行善事，广结善缘，以自己微薄之力救助大香山穷苦百姓，求佛祖保佑。阿弥陀佛。尹郎中，尹郎中，尹郎中。阿弥陀佛。啊，哦，尹郎中，什么事儿？妙善，啊，深山坳我娘舅家老太太得了疾病，这两天不省人事了，我娘让我请您老去给瞧瞧。爹，我去吧。哦，不，还是我去吧，你娘这几天咳得厉害，还得你给调理。哦，哦，啊，那老太我过去给她瞧过病，这次可能是旧病复发，家里的粗活你就多干一些，好吗？别让妙善累了。爹，啊，你放心去吧。爹，拿着，给我吧。哎，嗯，好，还有这个，爹。哦哦，好，来，走。啊，走。爹，一路上要当心啊。哎，快走。啊，走。小心点儿，爹。娘，娘，娘，轻一些。
娘。来，把这喝了。没事。娘。来。妙善，手巾上有什么？娘咳血了。啊，娘得的是什么病？我看娘得的是痨病。痨病？这还得了？我去追爹回来。哎，东山二老太命在旦夕，救人要紧，不可叫爹回来。那娘怎么办？佛祖赠的医书中有这方子。快拿我看看。缺什么药？我去找。宁哥，你甭管了，药都有，等晚上我为娘配制，你放心吧。孝心感动本人，本佛带你超脱尘世，俯视尘寰，见这十方世界
均在劫难苦海之中，善恶并存，业障深重。本佛见你一心修行悟道，以慈悲为本，特此来点悟你，望你苦心求道，以求正果，度化众生，救苦救难于尘世。另外，本佛还告以真情于你，面前这一男一女是妙庄国的君主和王后，他们是你的生身父母，所言三公主正是你妙善。而你滴血煎汤为其治疗劳疾之人，则是你的养母，也是你的救命恩人。妙善，你以发慈悲度人宏愿，以求功德无量，就该一心念。我想到妙庄国去见见我的生身父母。妙善，你该继续修行悟道，每日诵经布施持戒，了生死，度众生，四大皆空。妙善，醒醒，究竟发生什么事了？尹哥，你来得正好，娘的药煮好了，你快给娘服下吧。妙善，这事儿要让娘知道，娘一定……哎，小声点，千万不要娘知道。蒙娘养育之恩，是儿女报答不尽的。流点血又算得了什么呢？妙善，连夜把药给您煎好了。娘，妙善，你夜没睡，快去睡觉。我没事儿，啊，娘，快把药喝了。妙善，你看我的病能好吗？娘，您放心吧，您吃了这药，今天就会精神气爽，明儿就有了力气，后天就能下地。十天之内就全好了，只是以后不能再累着了。我女儿，什么神药这么灵啊？娘，这……娘，有佛门保佑，女儿的药就是灵。佛祖保佑，阿弥陀佛。我女儿拜佛虔诚，娘托女儿的福了。娘，昨晚还
孩儿见到佛祖了。真的？虽然说在梦里，但我相信是佛祖前来点化我。阿弥陀佛，我女儿佛缘不浅呐，能见佛祖，这真是造化呀。娘，妙善，有什么话就对娘讲吧。孩儿想问一件事，以便昨夜梦中所见真伪。什么事啊？娘，我是不是当朝妙庄王的三公主？娘是不是在我大难临头之际，舍身将我救到尹家村呢？娘，是不是？是你的生父妙庄王在与你离别的时候起的，在这以前，娘没有透露过你的身世，一来是怕你年幼不懂事，二来也怕人多嘴杂走了风声，惹来杀身之祸。现既然佛祖点明了你的身世，想必到了告诉你的时候了。我是作为侍娘随你的生母嫁到王宫里的，大王和王后相亲相爱，大王仁慈，王后贤惠，深受满朝百官和全国百姓的爱戴，美中不足，命中缺子，王后生了你的两个姐姐，第三胎又怀上了。当时啊，王后每日祈祷，期盼能生个太子以继王位。就这样，盼啊盼啊，盼了18个月了，仍不分娩。当时宫中下人和御医都说，肯定是个吉祥的贵人下世。终于有一天，王后在御花园上香时临盆了，当时天空出现了一朵五彩云，还伴有阵阵佛乐，那云朝宫中飘来，慢慢地向宫中落下。这时候大家都议论纷纷，都说这云是神仙为皇后送子来了。哪知道一眨眼的功夫，天昏地暗，雷雨交加，彩云变成了乌云。当时我正在王后身边，只听屋外有人讲，好像有个魔影掉进了内宫。当朝丞相霍宇和军师齐王进宫，非说三公主是妖孽降生，他们污你为妖，是想借机贬损王后，
然后把霍家小姐嫁至宫中，取代王后。老太后听信了他们的谗言，下令让大王把你扔到大海里去。我看到你可爱的样子，怎么也不相信你是妖怪。我见大王一副痛心疾首的样子，是不忍心杀害你，便求大王让我把你抱回尹家坳抚养，以待日后与你父母又相逢的一天。现在全国的百姓都以为你被大王派的御将罗宾扔进大海杀害了。这件事除了你爹，我和谁也没有提起过。娘，娘，爹娘十七年的救命养育之恩，让山永是不忘，无以相报。唯孤听从佛祖点化，苦心修行，救世行善，为天下苦命黎民和百姓造福。快起来。就是不知道你何时有愿与你的父母相见呢？应哥，还不快拜见三公主。娘，娘，今后家里人不要把我视为王家公主。既然娘把我抱进山来，我就是山里人尹家女儿，请答应。哎呀，孩子，娘哪有不答应的道理呀？哼！哎呀，丞相，何必这么大动肝火呢？妙庄老儿竟敢目中无物，这让老夫的面子往哪儿搁？爹，这口气咱可不能忍啊！混账！你这不争气的东西，那日进宫我是如何教你的？你连点规矩都不懂，让满朝的文武耻笑你。没选上驸马，你活该！当驸马还没我现在舒服呢，又不是我要当驸马的，是你让我当的。你想当太上皇，谁活该呀？哼！你再说一遍。你再说。哎，丞相，这也未必不是好事。丞相，如果公子当了驸马，立为王储，还不照旧为妙庄执掌江山？丞相，何不？妙庄虽然无子，但大驸马乃武状元，二驸马是文状元，这一文一武岂能熟视无睹？哎，老夫对付他们未必像对付妙庄那样容易。丞相，你是多虑了。那武大雄有勇无谋，且骄横无礼，大王并不喜欢他，时至今日只不过给了他一个虚职，他也只好在府内陪着公主饮酒寻欢，此人不知考虑。哎，那孔蒙一个文弱书生，既是立了王储，继了王位，对付他那还不容易啊。再者，丞相放心，两位公主的秉性都不敢示弱，你就等着看吧，两个驸马之间有好戏看，绝不会一文一武一挑衅啊。嗯，
大驸马，武大雄继王位之心恐怕更重，你要多往他那儿走走，加着火。那孔蒙想必定会立为王储，老夫要与他多接触接触，把他握在我的手心里。高。